在我们一贯的认知里，关心你的人就是对你好，可实际上关心也是分具体情况的。有些事旁人越是关心，越是说明他不安好心，因为他连对你最基本的尊重都没有了，你还傻傻的以为他是对你好，结果只会让自己白白受伤。请记住，主动关心你以下五件事的人，其实并不是真的关心你，也不是把你当成了朋友，而是不怀好意想利用你，请务必提高警惕。读国学经典，悟人生智慧，欢迎订阅古韵学堂。关心你的伤疤。看过这样一则故事，有一只小猴子受了伤，不停地揭开自己的伤口让同伴看，以获得同伴的安慰。最终小猴子因为伤口感染而死。这世上没有不带伤的人，最重要的是苦而不语，默默自愈。有些人总是对别人的伤疤过分热衷，他们以关心的名义要求对方自揭伤疤，在这个过程中，或者他们的好奇心得到了满足，或者他们幸灾乐祸的恶趣味得到了满足，不管是哪一种动机，对当事人来说都是一种雪上加霜的伤害。真正心地善良的人，面对别人的伤疤，不但不会追问，反而还会尽量避免触碰到别人的伤疤。他们在个子矮的人面前不谈身高，在胖的人面前不谈身材，在皮肤黑的人面前不谈肤色，与他们相处最是令人舒服。所以面对那些对你的伤疤刨根问底的人，不要被他们假心假意的关心所迷惑，真正在意你的人往往会以默默的付出来表达他们的关心。打听你的家事，爱说三道四。我们平时在生活中老是遇到一些爱嚼舌根的人，谁买了房子，谁混得好，谁混得不好，谁的家里面做什么生意的，这些不好听的话总是混进我们的耳朵里面。生活中到处都是这样的人，总是喜欢打听别人的家事，打听别人老公做什么生意，心里面一定有目的，想获得资源啥的，或者打听别人家里人的关系都怎么样，打听好了之后的就到处说给别人听。当你很单纯的把实话告诉他了，他却不会尊重你，而是把你的家事到处去说给别人听，真的很爱嚼舌根。说句实在话，家事真的不外传，因为没有一个人值得你把家里的事情说出去，家事不是随便泄露出去的，一个人知道就等于一百个人知道。有些真心和你捞家常的人还可以，但有些存心想打听你的事情的人都不是真心，都是爱嚼舌根的人。平时在生活中，我们都是过自己日子的人，谁会去刻意打听一个人的家事呢？那些刻意打听别人家事的人都是不安好心的，不随意对别人的事情说三道四，是对一个人尊重的表现。个人私生活，隐私与秘密，隐私不容探听。常人对于别人的隐私会保持一个敏感而不闻不问的状态，会尊重他人的私生活，这其实是基本的为人处事之道。再有好奇心的人也会懂得不去探听别人的隐私。当有人想方设法探听你的隐私和秘密，说明他不只是单单的好奇，很可能是为了算计你。想要掌控一个人，就要完全了解一个人。当有人想要算计你时，他会先与你有或多或少的接触，在这同时还会多方打听你的私事，表面上是关心，实际上则打着他的算盘。对方越是了解你，越是好找机会下手。秘密、隐私都是不可告人的，隐私权是全然属于人自己的权利。秘密与隐私在很多时候都能够成为一种把柄，当有人得知了你不欲为外人知晓的隐私，他就能很轻易地威胁你、要挟你。授人以柄是很不好的情况，往往会让你陷入被动而失去主动权的局面。对自己的隐私和秘密一定要保护好。追问你生活上的计划和安排，每天的日常。一个被生活和工作推着向前走、向上努力的人，往往没多少精力经常关注别人的生活日常。只有那些自己没有目标、闲得发慌又极具窥探欲的人，才会抓着别人的生活计划不放，盯着别人的行踪。我之前有一个小伙伴，非常喜欢追问我的日常生活和安排。例如我们闲聊时会问到对方周末做些什么，或是平时有什么爱好，这都无可厚非，也很正常。可是他的问题一个接着一个，就是我要汇报清楚我一整天的全部行踪和计划，他才会善罢甘休，否则就会不断的追问我。后来这个人已经被我疏远，再无联系了。一般来说，喜欢追问你的人是在不断侵犯你的边界感，从而获得了对你的掌控权。盘问细节是为了更好的了解你、窥探你。这种人要么心思不纯，要么控制欲强，没分寸，赶紧远离，避免被他看透太多。追问你的感情细节，
一个人谈过几次恋爱，每位恋人的特点是什么，或是婚姻因为什么而破裂，都是一个人心中的隐痛。一般来说，如果当事人不够信任你，或是难以启齿，他不会和你说，你就更不能问。这是成年人应该有的素质和相互的默契。但是有的人就喜欢盘问这些细节，从中得到一种快感。他不管你在这些感情中受到了怎样的伤害，他只管满足自己旺盛而不正常的好奇心。如果你得罪了他，他正好可以拿这些感情上的细节去攻击你，嘲讽你，绘声绘色地向外人吐槽，让你名誉扫地，颜面尽失。对于这种充满恶意又不顾及你体面的人，还是果断远离，同时拒绝回答他这些问题。人心难测，在没有经历过时间的洗礼的友情面前，最好保持一定程度的警惕和距离，不要轻易将自己完全暴露给别人，至少要在自身条件这方面掌握主动权，这样才能在工作生活中有回旋的余地。这一辈子你可以不遇见好人，可以不拥有那些所谓的贵人，但一定要保证自己不被小人所害。要知道，你这一生遇见的人千千万万，也许现在你的身边就有自私自利，经常损人利己的人，保持警惕就是保护自己，这是最基本的生存要求。然而，人与人之间的友情也不是完全不可信任的，虽然确实存在着一些自私自利、不可信任的人，但并不意味着每个人都是如此。有时候，我们需要给人们一次机会，尽管这样做可能带来一些风险。友情是一种珍贵的财富，它可以给我们带来快乐、支持和鼓励。在工作和生活中，我们面临各种各样的挑战和压力，这时候一个真正理解和支持我们的朋友会让我们感到温暖和安慰，他们会陪伴我们共度难关，分享喜悦和成功。没有真诚的友情，我们的人生将变得孤独而空虚。然而，我们并不能盲目地相信所有人，在建立友情之前，我们应该保持一定的警惕和距离，了解他们的真实动机和价值观。有些人可能会利用我们的善良和亲切以达到他们自己的目的，因此在与他人建立关系时，我们应该保持警惕，并在与人交往中保持理性思考，同时我们也需要对自己有一定的了解，确保自己的边界不被侵犯。在工作环境中，我们常常会面临来自同事或上司的竞争和利益冲突，虽然团队合作是成功的关键，但我们也需要保持一定的独立性和自我保护意识，将自己完全暴露给他人，并且完全依赖别人的可能会使我们在竞争激烈的环境中处于不利地位。因此，我们应该在工作中保持一定程度的独立和自主，不轻易受人操控。我们也需要警惕自己是否成为了他人眼中的小人，不管是在工作还是生活中，我们应该始终保持诚实、正直和善良的品质，不要因为一时的私利而损人利己，这样只会损害我们自己的声誉和信任，进而让人们远离我们。在待人接物中，我们应该尊重他人的感受，理解别人的需求，并努力做到一言九鼎、言行一致。我们要学会选择朋友，我们不是每个人都是我们生命中的朋友，这需要我们通过时间和经历的考验才能得出结论。真正的朋友应该是我们可以依靠和信任的人，他们能在我们最困难的时候帮助我们，而不是趁机伤害我们。因此，在交友中，我们应该观察他人的行为和态度，确保我们选择的朋友是真正值得信赖的人。人心确实难测，但并不是所有人都是自私自利、小人的。友情和人际关系在我们的生活中是非常重要的，他们带给我们支持和快乐。然而，我们也应该保持一定的警惕性，避免受到不良的影响和伤害。最重要的是要对自己有一定的了解，保护自己的利益和边界，同时也要保持诚实、正直和善良的品质，以吸引真正值得信赖的人和朋友进入我们的生活。